想说的一句话就是爱你爱你爱你百分百，大写的爱你爱你爱你，听我为你歌唱，陪我度过风浪，如果没有你在就是不行。最想说的一句话就是爱你爱你爱你。扑克牌切给移动的葱叶，这个木棍看一下效果，专辑六六六加关注哦。 Hello 老铁们好，打了移动乒乓球，葡萄